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的视频。我们现在出去买点材料，这个把房子这剩下的头头尾尾一点点给它搞完，然后买那个麻花钻回来，把搬砖上面也给它擦一下。买管了，这边我爸已经，看一下我爸这么大的太阳。哇，墙都劈了。我都没发现呢哦，厉害不了，风爸该享福了。这边记好了，大伯说帮他搬浆，他不要，我要自己一个人搞。好了，我们去买材料去。老板娘。像俄罗斯人说话，老板娘，妈的，麻花，麻花砖，哦，要几担呢？好难的啵，你问我要几担，你给我瞄一眼。哦，好小的我都有。什么？啊那个，大的，快点，还要大的，大的。5.0，5.0大吗？结果更大了。那就4.0，三等级。4.0。4.0有3.5的也有啊，3.54.0可以。还有个罐一包，一干罐。二零，我幺六的吧？你拿这个幺六的？还有还十斤的，有还要十斤的？没有再洗啦，那个最洗啦。老板娘的包5块钱买过没？没买过。哇，包里头存不起钱吗？我的钱都没几千块钱啊，还有不收钱。啊老板娘觉得有劲，没有你劲。哼，敢给我包劲！我还要。听到人家怎么说？嗯，没有你劲。102啊。嗯，那个一捆呢？那个一捆是10000不？有招一捆是10000不？怎么说一捆是10000呢？那你结婚给我？哈哈哈！找到一个女的，几万呗？我现在才拿过来。老子发言去等老板娘来了。你怎么每次都困啊？我放下钱我。不用猜，不用想，一看就是表哥。有，好像说是有56个。6箱啊，家里面有1箱，我今天早上拉的。我今天早上出来拉那个王八，5个王八，6箱的。像我这么优秀的人啊，张特桥，机选五柱，投入，微信。哎，这又少的呀。像我们这种。能中吗？嗯，能中吗？难不难是一回事，对福利事业又做了一份贡献啊，对吧？继续投入，复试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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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投入，微信。对吧？万一中，我跟你讲，万一我中了500万，你们都发财。分多少？嗯？分多少？那10几20块钱是肯定有。下次不来买了。嗯。我们要开工了。嗯，我也要开工了。我们一起开工了。嗯、大伯，大伯要收，哪里没有椰子啊？嗯。哎，管呢？拿那个螺丝刀把线捅破。太阳终于下一点点山了，没有这么热，真的是热，好热啊！再试一下，如果它不亮的话，就没有办法了啊、哦。亮亮，吃饭了没有？吃了吧。人家都叫你饭点容，你吃完饭你就来个笑点是吗？收工。啊！哎，不是收工了吗？
你飘了吧你？你飘了吧？到饭点了，你到饭点了吧你啊？嗯，这就到早饭来了哦。不要拍了。嗯，不要拍了。丑的一个人拍的，要命。哇、哦，说了两句丑的，把脾气也穿不进去。夏天就不想穿衣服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关头，上车啊！OK。不听话了，死孩子！不听话了，就知道饭点。人家以为你是沙饭点容，沙雕。就是你。阿勇说：“我基本上就不发这个东西。”阿勇。你知道那个这个是怎么转来的吗？嗨嗨你看到没有360度，那个电脑还有电吗？这不是360度吗？哎呦啊，你看一下那家医生开灯。哎，它不爆炸了，亮了吗？看一下，检查一下，可以了，亮，这边都亮了，亮，你那边亮了没有？晚上再看一下什么效果。好，这边的话，现在这个我爸把这个围墙都全部砌好了，然后我今天就个灯线给他装了。现在看。啊，地上的。哎呦，连大伯这边全部亮完了，连这一边全部都亮完了。明天每个给他换100瓦的灯泡就够亮了，那还了得，是不是？嗯，走去看一下吃饭，走。有这么大的菜啊！可以。到啊！哎呀，那个丰盛的晚餐。来了吧，来了吧，喂！来吃饭。吃饭喽！饱都不吃了啊！饱都不吃。我先走啊。这两兄弟好，我那个风味，风味在风味的那个吧。那是自拍呀。想问他。来，老公，闹红闹几？闹红要降三档。闹红要降三档。我有水平，我有水平。那你真去了？妈妈已经来电视了。叫你妈妈帮你摸，摸不了了会砸手。我不。你看那，来，那个，来，那个，嗯，谢谢哥哥。哎，那，你叫回去吃饭，你吃在这里喝喝了啊？多挤一点，多挤一点，多挤一点。大哥啊，你有一点点事啊，别烦了。是啊，啊，妈妈给啊。啊？我今天看水果怎么得了？你还辣椒？大哥，他切切了。那你喝啤酒啊？我爹啊，大哥，那土鸡酱。不会饭堂的。哎。我当你，你们的土哥没土气。吃咋了？哎，还差蛮多东西没有做完的。那里的排水，那里做一道排水，不然那个山上面的水就会流下来。这些东西都是用过时间过后，
知道的，做一点那个排水沟，把那个后面山上面流下来的水往两头排，啊，不要掉到那个舞台。然后后面有个鱼池，过两天拉点砖回来把那鱼池清一下。然后剩下的就是这个，我爸这里的瓷砖也接近尾声收尾了。两三天把那些沙子一运出去之后，他这里一不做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彻底的大清场了。看看，再争取在十月国庆这段期间办酒，然后在这段时间之前给他搞完嘛。然后这边的话跟鱼塘也要搞，希望在搞完这个房子之后，刚好鱼塘那边也可以进驻了。现在时间就是这么个赶法，喜欢风风的朋友可以关注一下啊，我们。下次见，期待我们的新成果，拜拜。